亲爱的听众读者们，我是山兰。失眠的时候，你会做什么呢？在下方分享一下吧。我失眠的时候，会走到窗边，看看月亮，看看星星，或是单纯呼吸夜晚安静的空气，心情就会慢慢平静下来了。之后，我会走到书桌前，打开很无聊，平时根本就不想看的教科书，很用力的读，让脑袋塞满枯燥无聊的知识。一会儿后就会睡着咯。好啦，请找个最舒服的姿势，躺着、趴着、坐着、倒立都可以哦。我们一起来听接下来的故事。跟着杜鱼，他们来到一扇咖啡色的大门前。由于门窗紧闭，他们只好动用穿山甲的长舌开锁。接着还会发生什么事呢？图书馆外的走廊，雷雨掩盖了人族的脚步与气息。邻里国小5年级的小莹，手中紧抓着一本书，她惊讶地看着眼前的动物们，心中的小剧场高速放映。这是什么状况啊？该不会是上天惩罚我半夜溜出门，闯进学校吧？我家就在学校对面，翻墙进来不用3分钟的。这绝对不是离家出走哦！我不是个坏孩子，我只是想来图书馆还书。不过，学校里怎么会有这些动物啊？有大冠鹫、台湾猕猴，似乎还有一只竹节虫，还有穿山甲。天哪，是一只超可爱的胖胖穿山甲耶！还是我在做梦呢？捏脸看看，好痛啊！他们说话了，奇怪，我怎么会听得懂他们在说什么？难道这就是爷爷说的特殊能力吗？单纯的心灵可以与万物沟通？唉，怎么可能会有这种事呢？这果然还是梦吧。他们说要找绳子，是想要开窗户吗？其实，图书馆的后门，它的锁早就坏了100年了，根本就没有锁嘛。我该去跟他们说吗？居然要用穿山甲的舌头开锁！哦，可怜的胖嘟嘟穿山甲，早知道刚刚就跟他们说后门没锁了。走廊上，人族女孩小莹犹豫着要不要走上前和动物们搭话。雷雨慢慢停歇，人族校园内4只动物都没有注意到外头的小莹正偷偷看着他们。这个人族建造的树洞好宽敞，好幽静，只有杜鱼啃着树叶的细小沙沙声。一排排的书籍在眼前铺排开来，就像少了看守员的巨大迷宫。石英用长长的鼻子嗅着树叶，书籍散发像老树的香气，气息里还混合着油墨的味道，有新鲜的，也有即将干涸的油墨。每一本书都紧闭着封面，孤独地守候着书中的秘密。这个地方仿佛早已被人族遗忘，在静夜里悄悄呼吸。
动物们第一次看到这样的场景，不禁被深深地迷住了。他们几乎忘记此行的目的。花生跳上书柜，把书架当成树木，享受高速攀爬的乐趣。人族发明了好好爬的东西呀，这个比大树还好爬哎，而且还可以在这里钻来钻去，超酷超有趣，柿子一定超爱。石英东闻西嗅，露出陶醉的表情。好香啊，有坚果味、枫叶味，还有松露的味道。他仿佛闻到醉倒了，连走路都开始歪歪扭扭。彗星飞到书架的制高点休息，很享受现在的安静。他开始发呆，进入恍神模式。只有小杰在窗户旁看傻了眼，发问：喂，你们不是要找人族之狮吗？那玩意儿长什么样子啊？没有动物回答。石英老大，花生大姐，再不找的话，等等就要天亮喽。小杰扯开嗓门喊，却只听到细小的回音。彗星大哥，你也帮忙叫一下啦。你睡着了哦？只见彗星在书架上频频点头，他吃力地睁开眼睛，说：抱歉，我昨天都在跟小青聊天，没有睡觉，让我休息个10分钟。说毕，他垂下头，睡了过去。可恶，根本就没有动物搞清楚状况嘛！我们还在人族的地盘呢。喂，石英老大，花生大姐。小杰越叫越生气。然而，他们远在图书馆的另一头，根本就听不见他的声音。这群笨蛋！小杰生气了一会儿，看着石英沉醉在气息里的表情，突然想到，既然老大的嗅觉这么灵敏，这样好了，看本小姐的人参水枪。小杰轻轻用力，喷出一点体侧的腺体，身边开始散发出淡淡的人参味。很快的，石英就循着气息走了回来。怎么会有人参的味道？哪里来的啊？小杰四脚叉腰，不满地问：石英老大，人族之狮在哪里？石英大梦初醒。对吼，人族之狮，我差点忘记了。天哪，这真是一个魔法树洞哎！小杰指向上方频频点头的大冠鹫。对呀，彗星大哥一定是中了瞌睡黑魔法了，还在那边睡不停。石英体谅地说：先让他休息吧，我们先找花生回来商量。说是迟，那是快。石英老大，你找我吗？真是的，本小姐叫都没有用，老大连叫都没叫你就来了。小杰酸溜溜地说。花生哼了一声，假装没听到。石英问：花生，你知道人族之狮会在哪里吗？应该就在这些书里吧。人族把思想和知识用文字记载下来，所以每一本书里都有数以万计的文字哦。石英和小杰都惊呆了。但是这里至少有几万本书哎，
那我们要找到什么时候？花生抓抓耳朵。听天由命，只好努力。忽然，图书馆后方的日光灯被打开了，漆黑的水泥树洞一瞬间灯火通明。动物们朝后门望去，一个细细瘦瘦的人族女孩站在门口，害羞地问：“请问你们想要找什么呢？”亲爱的听众读者们，我们下集待续。